设一个国际事务局了哈，国际事务局啊，这个局长长得有人来应征呐。我可以插话一下吗？刚刚有另外一位来应征，叫王美花。哦，好了，讲完呢，对恁两个较歹势，想要招较少年的啦。我想要招较少年的哈。我们要在第一岛链上，或在印太战略的角色上面，我们是一个坚强、理念相近国家的一个最坚强的伙伴。还没做到家，含国际都看得到台北，但我设立过被设计的国际事务局了哈，国际事务局啊，这个局长长得有人来应征呐。但是我未考虑，我未哈，压根这个考虑起来，然后现在考虑起来。那我可以插话一下吗？刚刚有另外一位来应征，叫王美花。哦，这个倒是要很多考虑了。这贵也难来哈，我这起定加拍手的噻。啊，不，重要的国际事务局被搞哈，台湾的施工，不管城市的外交，或是我们会展的经济，或是招商引资，这些都要一个专责的单位，它真正会好。然后这个单位呢，我阁想特别想讲呗。我来讲安尼，对恁两个较歹势，想要招较少年的啦。我想要招较少年的哈，用少年来拼这个城市的外交，引进真侪新的想法，新的给都市哈城市的外交打个一个强心剂。